我找着了，你看，母亲大帝是左右为难，才逆了行踪，却把扇子留了下来。只是这大铁锹滚来滚去，不见消体，幸好后哥哥及时赶到，你且助我引开它，我好举扇灭火。小狐狸，这当真是八角扇？放心放心，母亲曾教过我使用口诀，一扇下去便知真假。 皮糙肉厚，死不掉的。猴哥哥，先随我一起去救父亲要紧。父亲，父亲，天明人我带来了。趁着哥哥不在，父亲可把那东西交还于他。此物一旦物归原主，哥哥自然死心，火焰山的劫数也便解了。好个泼猢狲！ 咱们作死，都死不干净啊！可惜，来的不是时候。父亲糊涂了吗？小女把天命人带来救你了。是糊涂了，可眼。 没糊涂，你不是我女儿。父亲此话从何说起？平平吃尽千辛万苦，寻了人灭了火，不就是为了回到父亲这里？ 小贱人抓回来，好好耍子一番。不过，眼下先把你们两个好兄弟烧成灰葬在一起，闲情雅致，时候多的是。
这孙子走到哪里，哪里就家破人亡。小儿虽已失落败，但精气未散，只怕不过半晌还能站起来。 再修正国，全凭之前姻缘造化。 我说怎么扇了没扇一滴雨，原来一直是你这憨儿在捉弄我。牛哥，老叔来迟一步，对不住，臭小子，叔叔今日就带你父母执行家法。 瞧好了，这是你等来的废物！快跑！
你这死，肾不通便，只想着报仇，家都不要了，把师兄的东西吐出来。 奴家来迟，大王受苦了，他们没一个肯来。夫人，罢了。两位上仙，万望垂子饶我儿一命。这孩子是西方夜叉部仅剩的一缕血脉。 身世之悲惨离奇，世间罕有。他现在已无还手之力，若能放他一条生路，我罗刹女与大力王情愿潜心隐性，做官修行，连同一对儿女，永驻火焰山。 夫妻两人甘心代他受罚，如果上仙不弃，这把宝扇也一并送上。有金出有火，火出无金。 正是如今我们跪着的模样。我偏不让你们。 熊皮，你戴罪立功，赐饮一对；雕鼠，你替天行道，耳朵拿去；黄眉，你重振旗鼓，鼻子收好；白眼，你忍辱负重，舌头留下；牛魔。 你大义灭亲最是不义，他的身子留给你了。
这老牛真是晦气到家了，这一辈子就没选对过一次。什么时候牛哥，你省些力气，我们还要杀上天去擒那玉帝老儿。此子看着像是天兵头领，牛哥，你把我殿后，我去会他一回。我知你不情愿，可我又何尝不是勉强？那孩子是他们逼我吃了子母河的水，借腹而生。若无那只猴子，我们本可当这一切从未发生。你我从此两地分居，各自清静。老匹夫，你早知我身世，为何还愿做他们的狗？一笑而过，孩儿本不想与你恩断义绝，你若还念一丝骨肉情分，就该把那东西交付于我，放我回去给同宗报仇。大王，这把扇子送于那狐孙，叫他退兵去吧。你弟我教训了，女儿我送人了，今日你婆娘那柄扇子我也要定了。任师父修正过，只有这条路是留给我们走的，长兄还不明白吗？猴哥，那老牛的小娘子也被我一耙处死了，拨开一看，原来是个玉面狸精。Oh.
不得。夜叉毕竟是八部战力之首，纵然铁打的筋骨死个百十回也合情理，可那小鱼儿小车子为何也打得这般狼狈？风风火火，云里雾里，你所见即是你所愿，若不是心神不安，怎会被自作聪明的孩儿所骗？急之亦不暇，缓之或自明。下次没了悟能，你还能悟空吗？是啊，我们这是还乡，不是投胎。那老猴子好不好，都在花果山顶上等着呢，不用忙慌。咱们按他吩咐把五根收归来，只待他拿出第六根，齐了。猫脚头的亡人，你瞧你瞧，我就知那老东西定是藏了什么话没讲，不然那群天上的老爷们怎的又来这山中作号了？不消说，定是因为你了。哎，真个是难，真个是难呐。这老叔的八万水兵。